当叶晨抵达金陵的时候，已是燕京时间的晚上10点多。叶晨在金陵过了海关，完成入境手续之后，便直接从机场内部走要客通道，乘坐叶家早已等候多时的专机，在夜色中起飞，前往燕京。因为叶晨的外公这段时间正公开在燕京与官方展开深入的投资合作，叶晨担心吴飞燕的手下会监控燕京的入境信息，所以叶晨决定在金陵入境。在金陵入境之后，再去燕京，就能绕开燕京的国际航站楼和海关。燕京国内航班每天数百上千架次，这些乘客必然不会是破青会监控的目标群体。叶晨这次去燕京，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跟外公见上一面，将纽约的情况与他同步一下，也商量商量接下来的对策。得知叶晨今晚来京，叶晨的大舅安重秋与李亚林提前1个小时便驱车前往机场迎接。叶晨从燕京起飞，2小时后便落地燕京，国内航班无需再走海关，所以飞机落地后便直接滑行前往机库。大舅和李亚林已经在机库等候多时，他们开来的车就停在这里。2人此时正在车外守着一个带烟灰缸的垃圾桶抽烟。见叶晨乘坐的飞机终于缓缓拖入机库，2人脸上均是一喜，不约而同地将烟头丢进烟灰缸里，随即大步走向舱门处。舱门打开，叶晨迈步走下飞机，2人也立刻迎上。晨儿，叶先生。2人见到叶晨，开心之情溢于言表。叶晨也微笑回应。大舅、李探长。安重秋笑着拍了拍叶晨的肩膀，笑着问道：这次回来折腾这么久，一定累了吧？叶晨笑道：不累，早就没什么疲累的感觉了。那就好。安重秋点点头，连忙道：你外公知道你今天夜里来燕京，一直没睡在等着你，你要是不累的话，咱们就抓紧时间先过去。好。叶晨不假思索地答应下来，随即便坐上了2人开来的红旗轿车。叶晨注意到这辆红旗轿车的车牌号非常特殊，似乎是京城老生常谈的特殊号段，于是便问道：大舅，这辆车是哪儿搞的？安重秋一边开车出机库，一边回答道：这是接待我们投资的部门专门帮忙申请的，主要是安全部门重点照顾，安全系数高。说着，安重秋又道：老爷子最近可是过足了花钱的瘾，这段时间谈的各项合作，总金额已经过1000亿美金了，全都是大有可为的本土产业，覆盖面也非常广。过几天我和你二舅还要去一趟南方，咱们投了一个锂电池企业，准备在南方建一个顶级的动力锂电池生产研发基地，专门研发新能源汽车所需的高密度动力锂电池。下一步，你二舅还打算直接搞一个新能源汽车品牌，借着国内在新能源领域顶尖的供应链，直接搞整车制造。叶晨好奇地问道：安家好像以前不怎么涉足制造业，这次怎么一上来就直接做整车制造了？这个产业投资周期长，精力占用也比较大，而且利润空间也不是非常乐观。安重秋笑着解释道：新能源确实是未来汽车发展的大方向，全世界都在促进碳中和、碳达标，新能源企业是促成碳达标的重中之重，而且清洁能源的成本更低，也不依赖进口，可以很大程度上缓解石油进口的需求。以后化石燃料的成本越来越高，新能源的优势会越来越明显。说着，安重秋又道：其实说白了，老爷子还是希望能够把投资落在实业上，实业能创造更多的就业岗位，也能整合更多的劳动力和资源来打包进行升级，益处更大。要是能推动整个产业升级，那就更好了。叶晨理解地点了点头，道：外公这次的投资是把回报放在第2位了。安重秋道：老爷子说了，任何项目第一考虑究竟能给华夏带来多少实质性的帮助，第2考虑能给华夏在这个领域上的影响力带来多大的提升，第3考虑的才是项目的利润和回报。叶晨轻轻点了点头，原本他是希望安家能够通过与官方的合作来让破青会忌惮，没想到外公规划的这么长远。半个多小时后，叶晨乘坐的红旗车驶入了一个不对外的国宾酒店。做完登记之后，
安重秋与李亚林便带着叶晨来到了外公安启山所在的别墅。这个国宾酒店多是一些独栋的小别墅，宾客之间可以互不打扰，清静的同时也更安全。安重秋刚把车在别墅门前停稳，叶晨的外公安启山便与二舅安凯峰一起出来迎接。叶晨一下车便赶紧来到外公面前，开口道：外公，这么晚了，您怎么还出来了？安启山微笑道：大外孙远道而来，我怎么能不出来迎接？说罢，他拉着叶晨的手，感慨道：晨儿，你这些天辛苦了。叶晨淡淡道：不辛苦，外公，咱们进去说吧。好。安启山点点头，招呼所有人一起进了别墅。进到别墅之后，安启山便迫不及待地问他：晨儿，纽约那边到底是什么情况？你跟外公详细的说说。叶晨知道老爷子非常关心纽约的情况，尤其是与那个小姨父陈志民有关的一切，于是他便将自己到美国之后如何与陈志民有所牵扯，如何将其以及破青会第4位伯爵一起击杀的过程大概解释了一番。听闻陈志民已经化作灰烬，连骨灰都被罗斯柴尔德家族清理得一干二净，安启山不禁感叹：陈志民这个王八蛋，毁了悠悠的一生，没能亲眼看着他死，实在是遗憾。叶晨道：外公，小姨那边您打算怎么跟他说？安启山道：陈志民在纽约也算是有头有脸的大人物，他人间蒸发，用不了多久就会有消息传出来，到时候传到你小姨耳朵里，你小姨应该能猜出来，具体他肯定已经死了。至于其他的细节，还是不要让他知道的好。大家以后心照不宣，谁都不要再提起这个人就好了。说到这里，安启山微微干了口气，又道：陈志民活着，对安家有着极大的威胁，他死了，对安家来说就是最好的结果，所以这件事也应该在他死后就彻底断掉，不要让他再产生任何后续影响。你小姨应该能想明白。叶晨轻轻点了点头，如外公所说，心照不宣的处理方式其实是最好的解决方案。这时安启山又道：晨儿，我跟你大舅二舅商量了一下，未来我们想逐步放弃美国市场，除了我们在美国投资的其他企业股权之外，其他在美国的资产能转移的转移回华夏来，不能转移的还要想办法处理一下。这些事情我想听一听你的意见。叶晨道：外公，这是安家的事情，您和大舅二舅决定就好。安启山摇头道：晨儿，之前我就已经说过，安家所有资产都有你60%，所以这些事情得有你的首肯才可以，而且以后安家一切重大事宜你都可以直接决定，我们的想法会以提议的形式汇报给你，但最终决定权还是在你这里。叶晨微笑道：外公，上次我已经说了，安家的资产就算给我，我现在也不能要，等我解决了破青会之后再说，在这之前一切还是由你们做主。其实叶晨从头到尾也没打算要过安家的资产，钱这种东西对叶晨来说早就已经失去了货币本身的意义，剩下的无非就是一串串数不过来的数字而已。当初口头答应外公收下资产，也只是见外公当初过于坚持而想出的权宜之计。如果哪天真能将破青会铲除，他更想隐退山野，而非继续执掌这些商业版图。安启山此时开口道：晨儿，放弃美国就意味着我们许多在美国带不走的资产就要尽快找个合适的方法安顿，要么出手，要么想办法管理起来，否则任由那些产业和员工留在那里，又无人能够将他们统筹管理起来，这些资产只会越来越差，越来越不值钱，甚至最后沦为负资产。这一点你有没有什么想法？叶晨知道外公的意思，之前没跟陈志民撕破脸的时候，安家在美国的业务基本都是由他掌管，现在他死了，安家人短时间内又不能回纽约，偌大的资产如果没有一个靠谱的人统筹管理，必然会面临缩水和衰退。现在安家人回不去，自己也不能出面接手，而且安家还有破青会在背后盯着，无论让谁接手安家在美国的业务，
都会引来破青会的注意，所以叶晨一时半会也没什么好办法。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安家这部分资产如果甩卖的话，市值必将大打折扣。而且安家并不缺钱，着急出手也不是想要变现，而是不希望任由这部分资产自生自灭。最好的方式是找一个靠谱且有能力的人代管安家在美国的产业。叶晨能想到的第一个人选就是费可欣。不过仔细一想，他又很快 pass 了自己的这个念头，因为一旦费可欣接管安家产业，破青会一定会查一查费可欣与安家到底有什么关系，这等于给了破青会一个找到自己的突破口。于是叶晨思忖片刻，便开口提议道，不如把安家在美国的产业暂时都委托给罗斯柴尔德家族好了，让他们先帮安家把这部分产业代管起来，等将来破青会的威胁被铲除之后，再让他们把这些产业还回来。